哼，建筑工人，我不允许你去开大楼，你要下来陪我玩。还有医生叔叔，你也不准去给病人看病，你也下来陪我玩。还有消防员叔叔，你也不准去救火，你也下来陪我玩。警察叔叔也不准去抓小偷，你也陪我玩。乔治，你怎么这么过分呀？你是个坏孩子，你把叔叔都拿下来，他们有自己的工作怎么办呀？叔叔不能盖大楼了，以后我们住什么呀？警察叔叔不能抓小偷了，以后小偷把我们的东西偷走了怎么办呀？消防员叔叔不能救火了，以后要是着火了怎么办？还有医生叔叔不能去救治病人，要是有人生病了怎么办呀？你为什么都不想想呢？你这样做，小朋友们都不喜欢你，会给你打0分的。真的吗？我就是想让他们陪我玩，我好孤单呀！我不要当坏孩子，我要当好孩子。你们千万不要给我打0分，不要给我打0分。那建筑工人叔叔，你快去干大楼吧，我不用你陪我玩了。医生叔叔，你快去救人吧，我也不用你陪我玩了。消防员叔叔，你快去救火吧，我也不用你陪我玩了。还有警察叔叔，你快去抓坏人吧，我也不用你陪我玩了。是你这样做呀，就是个好孩子哟。小朋友们一定会喜欢你的，会给你打100分的，而且他们还会陪你玩呢，愿意和你做朋友。真的吗，小朋友们？我姐姐说的是真的吗？